啊，你哪会知？危险啦！阿红伫路口替我顾，啊，你有食饭无啦？我另外转来看者，因为对你安怎无？妈妈身体有好无？你爱甲家己顾好啦，我不要紧啦。你一条老命哦，着改变啦，你惊啥啦？啊，戆囡仔你啊！我等下吼，世界看看的，你莫随走出去呢，吼，谢你。左边注意一下。好。我就不相信找不到。